我们看学测89年这一题，他来谈到了这一个数，这个是一个当年的一个新闻，就是说那时候发现了这个一个最目前那当时的最大指数，就是2的697 259 3次方减1，这种数是指数。那这种数呢叫做梅森指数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有兴趣的建议看一下维基百科的介绍，这个是一个实际数据的法国数学家他命名的，那时候他找了很多这种指数，不过他后来有一些也是错的。那我们现在科学就进展就可以用电脑来算，所以这里有很多一些判断方式，那这里就有一些列表，列表就是很多列表，那列表我刚刚把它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对，就是说在早期的话呢，对，古希腊数学家那时候大概找到2的7次方减1，这是古希腊数学家找到最大的，就是127，可是下面就好像找不到了，下面就不知道它是不是指数了，然后到23次方，其实这数字已经很大了，它27、29，这个东西。那到欧拉的时候呢，对，欧拉，那时候他真的很厉害哦，他用手算就检验了，2的31次方减1，这个数是一个质数，这个数已经有10位数这么多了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现在的历史，现在历史其实大概就是在这边。这考题出的实际上是这一题，就是2098-960，在1996年的时候，那目前已经在继续进展到那个，对，继续进展到这个二的这么多，就二的5000万。考题那一题呢，实际上是只有多少，大概是2的700万。好，所以处理这一题的话呢，其实就是说这种减一不重要，因为我们要估它的它有多大，就是估它的数量级。好，那我们用刚刚这种概念，就是说二其实是什么呢？二其实是那个，对，10的0.3。好，我们这里稍微估计的，所以稍微让它小一点没关系。好，这里小一点，那这里就可以大一点点。好，所以这里就大概可以是在700万。好，所以这个的700万这样子，我们就会得到了700万再乘0.3，就得到了是那个10的210万。好，所以这个数字相当于十的它跟10的210万大概是同样等级的，也就是说怎样，一后面接0000000，有210万个0这么多哦，你光要把它印出来就要用到这么多数字，对，用到这么多数字。好，那这一题呢，它为了要让你想象一下210万这个数字有多大，它就用说，哎，你就把它印看看，一张纸可以印3000，对，那210万可以印多少呢？就是把这个数字当然再除上3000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算出来，这个东西大概是700。所以他给你一个想象，就是哇，光要把这个数印出来就要整整的一本书全部都是印一个数字而已，所以这个数字写起来就很长，非常长。那我们现在的那个记录是，现在这是2013年的记录，是二的大概是多少呢？二的大概是5700万，5700万。那二的5700万的话，我们用稍微估算一下，这大概二的多少呢？大概是2的6000万。好，那二的六千万呢，我们一样就化成10的6000×0.3，就变成1800万。好，所以这个数字就是相当于是10的1800万。所以你用一张一页，一页那个3000个字的纸，这样印完就要几页呢？印完就要那个6000页。好，你要6000页。才可以把它印完，所以这个数字已经大到很恐怖了。当然你可以说对啊，找这个有什么用呢？找质数在密码学上有点用，不过找这种梅森质数其实它比较是一个人类的自我挑战，就是说人就一直在想说，哎，我们到底我们的极限是哪边，电脑的极限是哪边，对，那我们除了技术上 的改变之外呢，对，我们是不是方法上也可以有一些改变，让我们不断的突破记录，觉得这是一个人类经常在做的一个事情。那本身在实际应用里面，这个数可能应用真的是比较少，但是挑战的性质比较多一点点。